白英也不说，那是蛮好练的嘛。还没到呢，月子那来点呢。这会的都给你修掉了。哦，会不会很疼啊？不疼。好。这你自己剪呢，没剪好。好。好我紧张。那么多啊？我给自己买一点指甲刀。明天要买呗。要钱我买得起，我找我买来买去疼啊。怎么了？你也不用紧张。我看看。轻微的一点点没事。爷，你的手就扎过手。就脚趾甲疼呗，别的肉还疼呢，就那个指甲疼。太瘦了，说你脑瓜。会了啦。对。这干净。你脚这么滑呀！哇，我在那洗澡。